接下来让我们看一则警民合作协助民众解围的案件。日前深夜，台中县美和派出所的两名员警在巡逻的时候，发现一名男子推着机车，因此上前询问。原来是这名男子机车抛锚，在员警以及原本已经打烊的修车厂共同协助之下，将机车送修，并且护送这名男子平安的返家。你是到那边先靠右边，到里面停。日前深夜时，一位男子在台九线396公里处推着机车要往市区的方向走。大武警察分局美和派出所员警巡逻时，觉得有意上前盘查，发现原来男子从金轮返回台东市途中，机车抛锚，半夜又找不到修车厂，在员警与原本已经打烊的修车厂共同协助之下，将机车送修，并送这名男子平安回家。这起案件也成为警民合作最好的典范。本所同仁知情，夜间行动勤务。发现民众推着机车走在省道旁，因当时天色已晚，视线昏暗，因担心发生危险，所以都能主动帮忙。同时又遇上热心的修车行老板协助，促进了警民合作，让社会更温暖。大武分局也提醒民众，开车或骑车出门前一定要详细检查车辆状况，若车辆发生故障，请做好警示措施，以维护自身安全。记者蒋文杰，泰马里向报道。